买些食材吧。好吧，走。今天我是你的小跟班。对了，你喜欢吃什么呀？我啥都喜欢吃啊，你喜欢吃什么，我就喜欢吃什么。喂，爸爸，还需要买点什么呀？还需要买鲜牛奶、水果，还有牛排。你帮我记一下可以吗？好啊。我去在哪里啊？我第一次过来这个山姆哎。我小时候在大连逛了好多次山姆，怎么走到了奶粉区？然后再带我呀。你好，请问一下那个水果区在哪？1楼。走。是呀，这个扶梯你要把住那个扶手，不然的话你会滑下去的。好，你把住扶手啊。哎，不滑也行啊。你应该会有保险，我有保险，我有医疗保险。哎，不是，我有重疾险，我这敢安全一点，也不会受伤了，不至于，球就快要没了。是的，没事，有我俩了。没事都买呗，对不对？你要不要？这软纸石头还可以，挺好吃的。等下。突然看到了漂亮的花花。哪个呢？这是绣球对不对？这个是蓝色的绣球，粉色的吧？这个好看。哦，你喜欢粉色？这个不是，女孩都喜欢粉色的。好，这个还有谢谢大腿送的花。这是三文鱼。你挑一个，姐姐们你拿相机。你要挑那种就是这种脂肪多的那种，白色限制脂肪，这个好像有点好。你看，肉很饱满吧？是，而且很肥耶。你们最好的是哪一种啊？然后带你过去，这是要买最贵的啊。来这边，最贵最好啊。这一盒，这个这么贵？买一个壳就可以了，你们买那一个就可以了。我有2000，应该可以买得起。那种就可以了，这个也好。这好像是可山石，最贵的可山石蛋。没拿好哈。如果碎了就赔钱。对。要不要买个烤鸡呀？我也好想吃烤鸡。那这个吧，这个大一些。一会儿吃过还可以放冰箱里。但是烤鸡不能放冰箱里，烤鸡冷热，放冰箱里直接变成冻鸡了。冻哥大学好好吃，我可以买吗？可以买。等会儿不吧，我有钱。来，问你多少钱？1841块3。给。呀，好快啊！给。我今天终于完成任务了，看满满的一车。小李，你回来了。知道了，回来了。能买这么多东西，冰箱能放下吗？必须有啊！让你来看一下，这是我刚换的荣升517 IDT 双镜冰箱。哇，这个冰箱好大呀！我就说吧，你家还大吧？它的规定也是好看，功能配置强大着呢。当初就是被它的 IDT 主动除菌、急速净味功能吸引了，会主动释放负离子，全方位消灭细菌和病毒，15分钟就能快速净味。即使东西囤得多，也不会有细菌异味，我也不用担心大腿总是吃坏肚子了。517升大容量超级能装，法式设计，还有多个专属分区，各种食材的储存需求都能满足。冷冻的0下31度冰封锁鲜模式，还能快速锁住生鲜类的色泽口感。大腿爱吃的大虾冻久了也不会黑头。你们家冰箱真的很能装，难怪你买那么多食材。那就行，胆还大。它整洁厚度不到60厘米，加上底部散热，和橱柜直接融为一体，而且嵌入也能实现108度以上，大角度开门，拿放东西也很方便。哇，大辉，你这就很好，所以你选一个，你选什么？